好，那么今天的学习新加二路的内容呢是云手的前三后三，还有这个高探嘛。那么今天的这几个动作呢是比较简单的，咱们可以借此机会，然后把前面的动作给大家说一下，然后同时呢再总结一下大家在之前练习的过程当中出现的一些问题。那么很多老师在咱们的那个粉丝群里面会艾特我、私信我，问我说老师你看我练的对不对，甚至发了一些视频，对不对？所以说咱们有的老师呢练完看过咱们的课程之后，可以随时的在咱们的那个粉丝群里面进行艾特我，然后发视频让我进行观看，或者是给我发过来就觉得哪里练的不对的，然后给我问我，然后让我去进行一个线下的这个及时的为大家纠正。那么很多老师自己看完视频以后就光顾练，也没有跟我说这个练习情况是什么。因为咱现在这个线上课程嘛，毕竟不是每一个老师都可以完全掌握到这个动作的内容，所以这里呢，咱们给大家说一下，有时间的话，记得录一小段视频发到群里面，或者艾特我问我一些问题都是可以的。我一有时间的话，会及时给大家回复。那么今天的课程内容再给大家说一次，今天的课程内容呢是讲解新加二路当中的前三，云手的前三和后三，还有高探马。那么今天的动作内容呢是相对来说比较简单的，所以说咱们把动作学完之后，开始进行这个之前的一些套路的一个总结和动作的一个我常看到咱们在群里问我以及发送这个视频的一些问题，在这儿给大家提一提，给大家进行一个解答。也是咱们说这个新加二路基本上快学了一半了，所以说咱们相当于说是个期中考试、期中复习。好，那么来，咱们先从上一节课的这个延手拱拳变越步摇篮肘这个地方开始进行一个讲解。好，延手拱拳转变越步摇篮肘、飞步摇篮肘。好，画圆以后收至腰间，越脚穿掌穿拳翻掌转身，对拉相合震脚。好，这个时候呢，我是背对着大家做的一个动作，所以说给大家换一个方向。打完越步护心拳以后，大家可以看从这个方向开始看左右两侧的这个双云手。好，那么我们从云手开始给大家教学，走护心这个腰篮肘结束之后，好，双手顺势向左侧打开，右拳由拳变掌，左逆右顺向左侧捧出。那么这个地方呢，和咱们的老架一路、新架一路的动作是差不多的，可以在这儿单云一个，也可以直接进行步行的插步转换。所以在这儿转换腰篮肘以后，咱们直接走一个，好，转回，好，顺势插步一、二，这是第二个运手刀。第三个的时候，好，开步对拉，双手平捋，平捋的过程当中扣左脚脚尖，收右腿，右手顺势合在自己的右侧腰胯间，推左掌，左掌下沉以后顺势推右，再起左手，同时提右膝，震脚而后，再转身继续进而去云手。所以说这方向是反的，给大家教的有点难受。先从正常方向给大家看一下，然后我自己做了我也难受。好，腰篮肘以后走，好，云一，好，开步二，好，转拨掌，上步以后推左掌，右手藏在腰间，好，推右掌的同时提右膝推左掌，顺势震脚，再次开左步，重新再走咱们的云手，继续反方向去云。好，来再看一下这个云手的前三后三呢，方向大家可能会有点迷。刚才反方向给大家做了一下看一看，我在反方向教学的时候也比较不适应。那么大家先从这个反面看好这个动作之后，我再从正面这个正方向相反的方向来给大家去把这个手型手势的问题给大家解释清楚。好，从腰篮肘这个地方结束完以后，好，左手逆缠外蓬，右手顺势向下顺缠蓬出。好，右手上穿，左手下按。好，当走后弧，右移重心。好，腰向右转，合右胯，顺势插左步一个。好，简单的对拉开步。
2个。好，再来一次第3个。第3个的时候，步子可以开大，也可以开一个小步。双手匀至与身前双肩齐平时，当走后弧移重心，右手逆缠，左手顺缠，拨掌，把2个手匀出来。匀的同时扣左脚脚尖，收右腿的过程当中呢，推左掌，右手合至自己的腰胯间，右手合至自己的右侧腰胯间。好，身体左转，对拉推右掌发力。1，好，推左掌的同时提右膝。2，右手立掌，掌心朝上，然后合于腰胯间。合的过程当中呢，好，正脚开步，正脚开步对拉，再继而走一次匀手，插步，再开，再插。好，来再看一次。这个动作的方向有点别人，所以说今天给大家多去弄几遍。动作比较简单，就是方向的问题。好，走合，向左侧膨出，当走后弧，重心右移，插右步。好，对拉，再开右步，顺势走插左步。好，开右步，第3步开大步，双手匀至相持平时，当走后弧，移重心，拨掌。拨掌的过程当中，扣左脚脚尖，收右手右脚，左手顺势推掌推出。好，对拉发掌，右掌发力，身体左转。1，好，2的同时推左掌提右膝，然后身体的启动过程当中，右胯向外翻转，带着身体进行一个交替步转换，再开左步，然后又是一次插步匀手。好，来再看。对，视频反了，不好意思老师们。好了，不好意思，忘了开镜像，咱们这儿突然这镜像这个视频问题需要调了，我给大家调过来了。来，左手对不对？右手，这是右手，这是左手，正常了没有？对了吧？没有问题了吧，老师们？现在视频没有问题的话，扣个1。好的，没有问题。好，那么来我们继续。那刚才只当看镜像了，到时候可以正脸的看着就可以了。好，来继续，咱们继续，没事，不着急。害怕啥？今天动作简单，然后主要是带着大家往前面去复习一下，不要着急，心态要放平。好，腰篮肘结束之后，走松左胯，左侧膨出。好，右手上穿，左手下按，当走后弧，右移重心，身体右转，同时顺势插左步，1步。好，插步匀手，对拉开步。好，2步。好，对拉开步，3步，最后1步开大，左侧膨出。好，当右手匀至与左手齐平时，双手与肩基本上同高。好，当走后弧移重心，拨掌。拨掌的过程里，重心移至右腿，合左胯扣左脚脚尖。好，收右脚，左手顺势前推，右手合至自己的右侧腰胯间，掌心朝内也可以，掌心朝上也可以。好，推右掌发力，然后顺势推左掌的同时提右膝，推完之后右胯向外翻转，同时身体向右旋转，交替步，然后开步，又是一个右手顺势外蓬，左手合于身前中线的动作，然后来当走后弧移重心，变插步匀手，好，这次没有什么问题了吧？好，来继续。好，转身摇篮肘结束以后，走1，插步2，1、2，好，第3步开大步，走搭平，当走后弧移重心，摆掌，顺势合左脚脚尖，收，
走，1、2，正脚开，当走后弧走，插步，好，又是一个开步，插步，这儿看太远了，看不见了。好，那到这儿以后，云手的前3后3基本上就做完了。那当我们在开第3步的时候呢，双手想象一下咱们老架一路里边做双摆连之前的那个动作，左手与右手形成相合，走下捋，上步走高探马，收步。但是第2次开步的时候，不再是往回去跨步了，而是以我们的右侧平行的位置，双手向上打开双逆缠，顺势开右步，两侧外捧，新架当中的高探马。好，来再看一次，把动作连起来。摇篮肘，走左，好，右，左，右，好，第3步对拉开步，双手齐平，转腰扣脚尖，起身，不好意思，我做错，1、2，开步，有点着急了，今天教大家，走，然后再开，往这边挪一下，再开，再来一步，一共3步，最后一步好，下捋，移重心，扣脚尖，手合，对拉打开，定式下沉。不好意思啊，大家，今天那个状态有点不太对劲。来，再来一次。走，腰篮肘。好，1、2、3、4。好，最后一步开大步外捧，双手搭平，平捋扣左脚脚尖，收步推左掌。好，推右掌同时发力，推左掌交替提右腿，正脚开步转身，开步1，当走后弧，2、3，又看不见了，3、4，好，最后一步双手相接以后转下捋开步，扣右脚脚尖，领上去，好，双手手掌相合，跟右腿顺势横跨步打开，双手逆缠上捧打。好，来换个方向给大家看一下，走，腰篮肘。好，2、1、2、3、4，好，开步，对拉，走，横过来，扣左脚脚尖，收腿，左掌顺势前推，推右掌发力，顺势推左掌提右膝，正脚开步转身，又是一个云手，接3个云手，到这儿我不能再多做了，再多做出屏幕了。大家记着这个地方3个云手。好，第3个接手，双手双下捋开左步，扣右脚脚尖，领掌上捧，跟步手合脚合，跨步双手双逆缠上捧，手开脚开，重心右腿定式还原。好，来再看一下，从这个方向走，1、2、3、4、5，接好以后走转扣脚尖，推左掌，1、2，走开合，好，第3步啊，这当是第3步，来双手一接，下捋开步，扣右脚脚尖，领手相合，跨步打开，定式重心右脚。好，那么下面呢，把这个动作两边匀3个匀手，给大家减少到匀1个，因为这个镜头的扩角扩得太窄了，没有办法把我的身体全录下来，所以说大家要记得匀手的前3后3，左右两边匀的都是3步，第3步发生变化，所以这儿呢先给大家做一个动作，然后先把动作衔接处先学好，然后咱们再慢慢的把这个数量再给大家去说一下。好，
先正面看一下，走，打完，走匀一个，好，第二个顺势接开步，匀过来扣脚尖，推左掌，右左，走，好，插步，好，第二个下捋，跟步，手和脚合，打开，定式还原，这是咱们的匀手的前三后三。好，那么接下来的时间呢，给大家去讲解这个动作重点，讲解一下这个动作重点。动作的这个距离呢，云手的全谱上写的是左右两侧各3个。那么由于这个镜头的宽窄问题，没有办法给大家录成全部的这个内容。那么到时候呢，我给咱们去做一个全套展示的时候，我会给大家移动的，所以说不用担心。然后那么这里呢有一个小问题，咱们在练习的过程当中，云手大家都会，对不对？那从腰篮肘去转接云手的时候，来从这个方向看一下。好，从这儿，那刚才给大家说了，云手的这个过程当中呢，它可以像老架一路一样，或者老架2路、新架1路一样，先走一个云手，然后再去接自己的身体，也是可以的。先走一个，然后再唰接动作都行，或者是你从腰篮肘结束之后，直接从左捧出，直接接右侧去短腰外捧，也是没有问题的。这2个动作都可以。那么新架2路当中，我们所要注意的点就是双手什么时候形成相合，什么时候相接，什么时候2个手合在一起进行一个翻掌外捧。好，从这儿看一下，飞步腰篮肘结束之后，松左胯，利用松左胯的身体旋转，来让自己的这个双手形成一个左逆右顺，顺势向前捧出的一个动作。那么这个时候呢，你的整个身法是往左去走，蹬右腿，把劲力合到你的双手手掌上。到这儿结束之后，然后再随之去转换咱们的双手云手，再进行这样的一个变换。所以说第一个动作，我们的手什么时候形成相合？先放松下沉，将双手捧出去，类似于前捧后捋缠丝的这个捧劲儿一样。捧到位以后，上下的一个对拉，翻掌移重心，根部相合，形成了咱这个云手的转换。那么同样，当我们这个地方云完以后，那下一个重点的这个内容呢，就是我们合完这个双手之后，什么时候去变换什么？变换这个拨掌，然后1、2打的这个手。那么有很多老师不太明白。好，当我们打完前3以后，转后3的时候，好，看好，左手顺势上穿，右手下按。好，开步的同时注意看右手，开步的同时走下弧线与左手形成相合，双手齐平，位置大约是与肩同高，双手的宽度也是与肩同宽的高度与肩同宽的宽度。好，移完重心之后，右手逆缠外捧，左手顺缠拨掌，把这2个手平圆，拨上来的同时，右手和右侧膝关节上方合于上方之后，顺势走下弧线收至腰间，左手向自己的身前中线进行相合，过程当中我们要配合上扣自己的左脚脚尖。好，再看一下，拨掌扣脚，扣脚的时候左手里合，右手下合，扣完脚尖之后，好，顺势收右腿，左手随着收右步的过程当中，身体继续右转，左手左肩向前进行慢慢捧出，右手的手掌顺势合在自己的右侧胯间，把这个手掌推出去。推出去以后，好，右掌先发力，旋腰转胯，左手朝上或者朝内都是可以的，先发这个力，随后发左掌的过程当中提右膝，把这个掌再推出去。那么这个发力的要求也是一样的，前掌后肘的对拉。这个左手的掌心给大家说，为什么说不管朝内也好，朝上也好，因为这个手的朝内朝上，它只要不影响到你对拉时候发出的这个肘劲儿，那它这个手掌不管你是朝哪个方向都是可以的。因为现在咱们看到很多体系的老师在发力的时候呢，必须要求朝内或者朝上或者朝下，对不对？其实这个手的手型手势朝哪是无所谓，这是个人的练拳风格习惯。那它主要突出的位置在你的肘尖上，
你的手朝上能发出肘劲儿，还是手朝下，还是手朝内能发出这个肘劲，它都是跟自己的个人自身原因有关系的。有的老师的那个身体的结构呢，练习的过程当中，肌肉形成了一个掌心朝内的发力记忆，有的形成了朝上的发力记忆。所以说我们在练的时候，不管掌心朝上还是掌心朝内还是朝下，只要你能把你的前掌后肘的对拉劲给它能把它发出去，那么这个动作就是正确的。它主要是体现的一个二路当中的发力连贯性。所以这里呢，就给大家说一下，你推的第一个掌，你看合到白掌合到位以后，扣完左脚脚尖，顺势推的左掌，也是和右手形成了一个对拉。这个对拉在哪里？你的松右胯下沉的过程当中，身体右转，右手随右转自然回收，左手随着身体右转自然推出去，然后也就形成了一个你的右胯相合的一个小蓄力，左胯放松下沉的一个蓄力。那形成蓄力之后，那是不是就该发力了？所以说这个地方旋腰转胯一发力，对拉，然后第二下的时候顺势提右膝二，蹬脚。所以这个地方大家需要注意一下，这是他们两个动作之间的一个衔接上的问题。那么很多老师对于这个衔接的地方很模糊，咱们把这衔接的地方给它弄清楚。因为我在很多地方看到老师打拳的时候，都是一转一摆掌，不知道怎么来一下，然后就开始插步了。那么我去询问的时候，那个老师说，那我老师教的时候也是哗哗两个掌一换就直接开步了。所以说这里呢，咱们要强调一下，动作做出来要清晰一点，不管你的架子是大是小，那么一定要知道什么时候开始发力，什么时候开始转换，一定要符合太极拳当中的运行规律。好，白掌到位以后，这个地方我们想要向右转身，先将右胯相合，顺势牵带左胯向内相合。过程当中身体继续右转，蹬右腿收步，将左掌推出，然后向左转发力，好，向右转发力，同时提右膝。提完右膝之后，那有的老师说，老师我一震脚，我的这个脚别不过来，一开步往前开是最顺的。那怎么样才能让身体继续往你的正前方去走？那就需要用到我们的翻胯，将你的翻胯震脚和自己的身体的旋转进行一个交替步。那很多老师说，哎，老师啥叫交替步？就是在我们震脚的过程当中，看哈，迅速的步伐交换，然后没有影响到你的身体的下沉或者上升。看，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这种情况，打出去以后，好，直接开，你的身体就形成了一个原地的震动和弹抖，是没有发生这种猛一下往下一落或者猛往上一起的情况。也就是说，这个左腿它没有跳，而是一个迅速的上提，与右腿形成了这种翻胯转换震脚的时候很紧密衔接的一个外形动作。所以这里我们就需要把这儿做的交替的连贯一些。所以发完左掌以后，震脚开步，然后继续接下一个云手。那么有的老师来第三个重点，当我们推完这个震脚发力以后，看好手怎么运转。当右脚震脚完以后，与左腿形成交替，你的左手顺势顺缠走下腹，右手顺缠上穿，又形成了一个对拉的开步，然后再形成当走后弧移重心，再插步去做云手。从这个方向正面看一下，好，推完之后，啪啪，从这边好，震脚转换，看好右手与左手上下打开对拉开步，然后移重心再插步。好，再看一次，推完走，交替开，明白了吗？再来一次，推完以后走，交替震脚开步，双手对拉与脚形成对拉。好，再看一下，推完掌走，起右腿拉，翻开，就是这样的一种形式。然后紧接着又去走了一个后三的踏步云手。好，
那么这是动作的一个衔接处的地方，大家要勤练习才能找到那个衔接非常紧密的关系，非常紧密的感觉。那么最后一点也是咱们这个高探马的一个动作。大家在这儿呢，为什么提了一句老家一路呢？你看老家一路的插步云手是不是到这儿接了一个带步上棚，然后又接了一个对拉开步，是不是？那么这里呢，咱们的这个动作和老家一路的动作非常相似。看，比方说后三也云完了，第三个云手准备转换的时候，右手与左手形成一个上下相合，方向高低都差不多的时候，来走右逆左顺走上弧线下捋开步。那么这个下捋开步的时候，开的步伐要大，移重心的过程当中扣右脚脚尖，左手上领，右手捧于右膝上方，类似于金刚倒坠的动作。点脚跟步，手和脚合。那么在这儿来开始给大家区分一个下一个动作重点。那么很多老师到这儿以后会出现什么呢？左脚脚尖开完之后会有一个内扣相合的，因为这是习惯嘛。一开步以后就会习惯的形成一个合劲儿，然后扣右脚脚尖，一跟步，你的脚尖是朝向于斜前方的，所以说你在开横步你会很难受，对不？所以说这里呢，咱们有一个小细节，当我们合到最后一个插步云手，领手相合上领的过程当中，下捋开步，扣右脚脚尖，左手领上去之前，在这个位置下捋开步的时候，注意看左脚脚尖有一个轻轻的摆动领上去，然后再点脚跟步相合，合住之后，来双逆缠再次打开，开平步，进行一个坐胯下沉，重心右腿的一个高探马。好，那这个就是咱们这个转换之中的细节。那来最后一个小动作，当我们的双手打开之后，好，这里呢，它不再像咱们传统的高探马要走一个大弧线合到耳朵后面了，而是怎么去做呢？看哈，松右胯，这时候松右胯的时候，重心顺势移到左腿，身体微微的向右偏转一点，右手呢与左手形成一个前后的这种身法旋转的一个小对拉劲，领出来之后，看好，随着身体的侧线领上去，当右手上升的同时，与左手双顺缠形成相合，旋右手手腕合至耳后，横掌，后右脚脚尖，扫腿转身，然后对拉定式，形成了一个高探马的动作。来，从背后看一下。好，打开之后，好，松右胯，微移重心，来转换双顺缠，扣右脚脚尖，合住，扫腿，落脚，横变竖，然后对拉前捧，高探马的动作。好，再来一次。好，摆掌打开，好，1、2扣脚尖，3转换收腿，4外捧推出。好，这个方向再看一下。打开之后，好，1、2扣脚，3扫腿转身，4外捧推出。好，那么这个就是咱们这个动作的一些重点。那最后的这个高探马呢，给大家简单提一句，高探马和咱们前面学的三种套路的内容是一样的，老一、老二、新一、新二。那这前面几个的高探马的动作全都是一样的。那高探马只有什么地方不一样？转换的时候不一样。这些对拉外捧、折叠螺旋、旋腰转胯、对拉推掌的动作呢，都是相同的，都是一个正常的高探马动作。所以呢，这里呢，大家不用有那个疑问，老师，我这高探马是不是有点不一样？没有不一样，是一样的。好，那么这个是动作里头的一个内容。然后大家在动作上细节呢需要注意的几个点，然后把它给搞清楚就行了，把动作做得清晰起来。因为现在新加二路大家在练习的过程当中，最容易犯的问题就是动作表述的不清晰，很模糊，该发力的地方就是一带而过，然后怎么一转就直接过去了，就是囫囵吞枣，
不知道它是什么味道。所以说是这些问题都比较严重一点。那么咱在教学的时候，主要想让大家把这个细节的方面都表达出来，表现的清晰一点。那么好，刚才我看到有的老师问啊，老师你能不能每次讲的时候把方向说一下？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那么一会儿呢，咱们就要进行复习了，对不对？咱们先把这一串的动作给大家去完整的去练一遍，然后大家明白方向之后，大家把这个动作细节明白之后，咱们把之前的动作方向都给大家说一下。这一节课可以去记一下笔记，或者是有录屏录播的同学们呢，把这一节课当做一个复习的一个课程去看一下。好，来从这个位置，从这个正常方向飞步摇篮肘结束以后，哈，好，松左胯，身体左转，左侧膨出，插步云手，好，再插再打开，好，再插再合住，好，我匀2个3个就走不下了，好，来对拉，好，横扣脚尖，推左掌，1、2，转，开左步，插右步。还是找不下，还是找不下。合住以后走下捋，扣脚转，记住这个地方要转脚尖。好，上手和脚合，外蓬打开，定式下沉，领旋转，倒腿转身，定式外蓬。好，那么这个动作来反方向再给大家看一下。走云手的前3后3，左右，好一个开，摆掌收，1、2，开合，好领手下，摆脚尖上，开定式下沉。好，那么这个就是咱们今天学习的云手的前3后3，还有咱们的这个高探马。哦，这个高探马没给说，不好意思，高探马。今天的状态好像有点不太对劲，有点好像有点心不在焉的感觉。好，那么带着大家去复习一下，来把这个刚才大家提的这个问题有没有这个就是方向问题，对不对？提的这个方向问题。好，第一个，所以说动作在套路当中的方向，好的，没有问题。先把方向给大家说一下，从起势开始给大家说到咱们现在学的这个云手的前3后3。好，正面起势，如果说我现在没有这个粉笔啊，如果有条件的话，同学们可以在地上画一个小十字，然后把前面的这个方向呢画作，比如说有的老师喜欢坐南朝北打，或者坐北朝南打，对不对？假设我的正前方是北，好吧，这样比较好解释，上北下南左西右东，对不对？好，来从这个地方开始给大家去说起势。好，提膝开步，正北上下，好松领左，好，这个不需要说了吧？这些动作都不需要说了。外蓬，好领，开步，走，再领，再走，还是朝向于正北方。下沉相合，提膝，正脚，走松，领，左，右，开步相合。这些基础简单的动作，大家应该都知道在哪一个方向，对不对？外蓬，只当给大家看一下前面的动作。好，松，转，按掌，好，对拉，单边，提膝，跨步，左，右，打开，外蓬，好，领，从这个地方来开始变不一样了。领完以后，这个地方的动作给大家说一下。首先开始强调重点，当我们打到单边以后，动作开始发生了变化。这个地方呢，有的老师喜欢松左胯往右领圆，有的老师喜欢松右胯往左领圆。这个地方咱们统一一下，松左胯往右领圆，好吧？然后走，领完之后，好，右手找左手，然后形成一个放松下沉的动作，然后起，领上去，正脚开，起，再领，
再正脚开，身体都是朝向于正前方向的。好，1、2，下沉，提膝，跳步。跳步的时候呢，好，大家在这儿，好，方向开始发生变化了。这个时候，你的右手边正右方是北方，正前方是西方，正左方是南方，你的西南方向是这样的一个朝向。跳过来以后是西南的方向，然后啪发力，然后领下来上冲旋过来，还是朝你的西南方向发力。合手扣左脚脚尖，领手白额亮翅。这时候西方朝向于你的正西方，然后领跳步打开，又是做斜行啊，这新架里的斜行，回来走斜行下沉，颠起来推出去。这个时候好，斜行的定势，正前方是北方，西方西北方向，你的身法朝向于中线是朝向于西北方向的。好，走完之后，领手煞腰压肘拳，砸，啪，往你的东方去砸，东方去砸，然后领手转身，好，按掌下沉，朝向于正南，正脚打开，啪，转身扫腿，起手，正脚相合，然后走，继续打开，合住，领，啪，发力，带出来，走，撇身拳，好，走西方，起，西方，走找手，摆脚尖，正脚，西南，西南方向，跳步，啪啪，定住以后，这个步行，右脚在前，左脚在后，朝向于你的正西方向，正西方向，然后啪起来打延手拱拳，然后到位之后，然后咱们开始走下面的一个动作。等一下，老师们这样听能听明白吗？能看清方向不？能不能看清？能不能看清方向？稍等一下，我关个门。能看清？能听明白方向吗？老师们？可以吧？哎，好，这就可以了。哎，这就没有问题了吧？啊，好了。好，砸完以后，从这边啪斩手，啪，然后走，顺延手拱拳，然后飞步摇篮肘，好退一下，打完之后好收，然后跳，转身，好，这个时候这个动作，身体的朝向是东，不是上北，是北南左西，西北方向，对，西北方向，然后走左第一个棚，好收，往右，好开步，再往右，就是你的东边，一直往东开步，好拨掌，好收手的时候，往你的这个左侧东北方向，往东北方向，然后去推掌，第一掌，这是第一掌推右掌，推右掌发力是往正东方，然后推的第二掌在你的东北方向，东北，然后正脚转身朝向于开步正东方，云手，然后走，然后匀到最后以后走转接高探马，领手上合打开。高探马开步的时候，合上去之后跟步，你的双手打开开步的方向和你的这个东方朝向于一致方向。好，那么学到现在，大家知道这个方向是怎么走了吧？然后标一下，明白了吗？这是方向问题。所以说，老师们在做的时候，把这个方向的前后左右给它弄明白，然后动作打的时候再清晰一点，就没有什么问题了。新架二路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困难，好吧？然后现在呢，
这个老师开始提的这个问题，咱们开始进行一个复习，剩下的20分钟时间。那么方向这个也弄完以后，把这个也给大家讲一下。教课讲完，能不能讲一下金刚导队？好，那么下面呢，给大家说一下，就是关于很多老师们在练新架时候所出现的问题。首先，第一个老师在群里面专门艾特了一下我，并且给我发了一个作业视频。那么咱就着他的视频给大家讲一下。那么我这边没有大屏幕，没法让大家去看。首先呢，给那个老师说一下几个问题。那个老师打拳的形式是这个样子，就是所有的抡手，然后都是这个样子的，就是身体不动，就是手一直在这个拿小臂去画这个圆圈。首先第一个就是表扬一下这个老师，这个老师勇于的去做这些动作，他可以去尽心大胆的去把这个圆画出来。那么这样呢，也就凸显出来他的问题了。首先第一个，身法的带动他没有带动到手上，虽然从视频里面看呢，他的身体也是在动，那么他能体会到这个旋转的这种感觉，但是他所犯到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就是在练动作的时候呢，你的腕关节和肩关节形成了两个独立的关节了，就是说你的身体的旋转上的这个劲儿和这个螺旋的这个劲儿，它不在一个线儿上，不在一个进行运动的线儿上，就是本身身体的这个螺旋旋转，它是一个很小很微小的一个动作，手稍微一领，把这个尽力通过手腕到达梢节就结束了的动作。那么在他的这里呢，做成了这个把力量都领到哪了？小臂，对不对？把力量甩在了小臂上。所以说这个时候你旋转的过程当中就不叫劲达梢节了，叫什么呢？叫劲达小臂了。所以说这个是那个老师最容易出现的问题，也是他现在最明显的一个问题。所有的劲儿不是走在了手腕上，而是走在哪？而是走在了自己的小臂上，拿身子带着小臂在这揉着手腕去走。那这样的动作，那这个咱们说了，就是动作既不美观，劲力又不通达，但是感觉这样转的很舒服。实际上你一直是在拿你的肩带走起动作以后，会发现你有这样的情况，肩膀会看到没，一提一提的去把这个劲儿甩出来。那么当然这也是部分老师会犯的一个问题，也不是绝大多数。如果说练的时候尽量是记住自己的肩关节不要乱去领带，那么你这个劲儿顺出来以后是直接走在手腕上，顺着梢节把它领出来的，而不是通过你的小臂的转动给它扔到小臂上，明白了吧？所以这里呢给那个老师说一下，因为在那个群里边用语音和文字表达不出来，你视频上看着我的时候你就能明白这个感觉是啥了。那么包括那个老师说，老师我想问一下金刚导队，按掌结束以后金刚导队不会是吧？怎么样才算会呢？好，合掌以后松左胯，以身领手，领小圆顺势就出来了，摆上去，坐腕成掌，摆掌摆脚尖，当走后弧外蓬，领手提膝开步。好，腰当胯的迅速松沉转换，领小圆出，摆脚尖上步。到这儿了，第二个重点就是在这儿，这个地方要发力。怎么去发？绷弹你的胯，绷弹你的右胯，让你的身体形成一个向左的拧转。老架一路当中有一个非常细小的这样的一个领腕的动作，对不对？新架是将它的动作放大，领上去以后放松，看到了吗？腰胯的一个绷弹，把这个力量走到自己的手腕上。那么过程里面领出去的一瞬间要很放松，在打到位的时候迅速利用什么？肌肉的回弹，肌肉是有弹性，对不对？领出去的一瞬间迅速的将这个回弹的力量给它放松在你的手上，弹回来。所以说你一瞬间就形成了一个上步合手的动作了。所以这个过程里面就是金刚导队。那最后一个正脚咱们都讲了无数遍了，左手搭在右手小臂上方，起手提膝，正脚打拳，是这个。明白了，好日子老师，好日子老师，你这个我都给你说过东南西北了，你画一张纸，然后或者往地上拿个粉笔，你把南北调个个，东西调个个，你不就知道方向了吗？
然后再面朝南打一遍。你是想看背后是吧？没事没事，等老师们等这个新加二路的课上完了，我会给大家做一个背面的领练视频的，放心，少不了你的，要该有你的都有你的，好不好？老师们，好吧，这个都会给大家满足的。那么好，大家对于前面的动作还有什么问题？还有什么问题？就是之前练习的一些套路内容里头，还有对动作不熟悉和动作不懂的地方没有？咱们把这个前边大家练习的时候出现的不理解和练不明白的地方，带着大家去过一遍。因为这个云手的前三后三，还有这个高探嘛，动作比较简单，咱们把剩下的时间留给老师们去提问题，这样的话可以更好的解决一下老师们在练拳时候出现的一个情况，知道吧？啊，没事没事，老师这个不用夸，这个应该做到的，所以说，老师们可以提问题了，因为这三个动作比较简单，今天的状态着实是有点不太好，可能是今天练的有点多了，我自己练的有点多了，所以说有一点点状态不佳，你看这有点浮，状态有点不佳，所以说今天讲课的时候老是口误，知道吧？嘴老是瓢，所以还请大家谅解，达摩云手前后转换，大家不太明白。哦，行，云手的前后转换不太明白。老师，你的问题是还是推掌的那个地方是吗？还是推掌的那个地方，是不是？然后一个云手，一个延手拱拳。好的，先从云手给大家说一下，云手的转换不太舒服。看好，打完飞步腰揽肘之后，从这个方向打完飞步腰揽肘之后，好，左边的两个一。这边转换完之后，二这边打三个，记着我这个方向太窄了，打不下来。好，打到第三个的时候，外蓬，然后双手左手与右手形成一个画圆的时候，对拉继续开步。这个时候右手与左手相合，合于哪？身体的中线和身体的左膝上方。当走后弧移重心，摆掌向哪摆？向右摆掌，合左胯，扣左脚脚尖。这个时候你的重心是不是在右腿？右腿也蓄好劲儿了。顺着这个劲儿，右手向下，左手向前收，这是第一个。推在哪个方向？推在这个，比方这是北，东北方向，推到东北方向。好，第二掌正东方向，然后第三掌的时候顺势提起你的右腿。然后第三掌的过程当中，左掌往自己的东北方向去推，然后提右腿。第一下是左掌收回来，左掌推出去，右手收回来。然后第二下发力，第三下开步提膝，然后转身正脚，身体向右去转，你的面部从你的正北方向直接转到正南方向，然后再次的对拉开步，又是开始进行了一个云手。然后去走后三个云手转换。那中间不明白，其实就是两个换掌的这个地方不太明白。我当时刚开始练的时候也是换掌那边弄不明白，知道了吧？想要我的微信号是吧？我的微信号现在应该是加不下去了，加不下，你试试吧。如果能加你加一下。行，我把我微信号打到公屏上。好，然后第二个问题说的是延手拱拳的发力，新架当中的延手拱拳发力呢，还是说甩鞭子的那个感觉？那天不是给大家讲了吗？延手拱拳新架当中的甩鞭子这个感觉呢不太好找。这个地方呢，你看哈，当我们的双手合于小腹丹田的时候，你在向前甩动的这个力量靠什么？靠的是你身法旋转的感觉说，这个地方有个拳头在向前推出去一样。推的时候还是在以肩领肘，以肘领手，只不过你的这个手是弹出来的。弹出来的这个发力呢，看，这个动作发力的过程还是一样的旋腰转胯，只不过你的这个手会更加的放松一点，它比这个冲拳
要还放松。为什么？因为你的手是右拳是栽到这儿，当你去发力的时候，看到没有？它有一个翻腕，它更像是一种鞭子的这种。你看，比方手里拿个绳子啊，抽毛巾，大家知道吧？就是你抽毛巾的那个感觉。回家的时候自己拿个毛巾试点水，然后稍微有点潮的那种毛巾，你就这样甩，砰，你就能找着那个甩手腕的感觉了。它的这个劲儿是这样子出来的。然后你在甩毛巾的同时，你把自己的腰胯用上，你这个甩毛巾的劲儿就出来了，就是这一下向外甩。那么打完以后，紧接着就是一个蓄力下沉延手拱拳。那延手拱拳的发力三节发力，胯、腰、胸背开合，找着这三节的一个发力就没有问题了。所以这个是延手拱拳。新架当中的延手拱拳呢，它唯一一个多接触了一点就是甩毛巾的这个感觉，甩毛巾的这个感觉。然后这个乐颠颠老师讲讲高探马和懒扎衣的区别。高探马和懒扎衣的区别，懒扎衣和高探马老师区别大了，这两个就不是一个动作呀。这个怎么跟你讲呀？从他的动作嘛，还是怎么去跟你讲？你看懒扎衣，懒扎衣是这样子的，它完完全全就是两个动作，完完全是两个动作。高探马，高探马是高探马是这个动作，这是两个不同体系的动作。你是说推掌吗？推掌的区别吗？是不是？高探马的这个动作呢，比较倾向于螺旋式的对拉，螺旋式的对拉，它的这个劲儿是螺旋向前的，右手与左手形成一个对拉之后，人是左手拉住以后，右手向前推出，去螺旋的去给它把这个力量往下去放，把人去这样去转着，给它旋转放倒。那么懒扎衣的这个劲儿是一个往外的劲儿，它是为了把这儿去膨出来，人是卡在你的身体腿与手之间的，卡在你这个位置，卡住以后坐腕下沉，它不是为了让你把手掌往前去推，而是要的啥？要的是这个螺旋的下沉劲儿，螺旋的下沉劲儿，你的掌根是发力点。包括高探马也是，都是以掌根去发力点，但是它的这个发力，一个是向外的，一个是向前的，是螺旋向前的，一个是螺旋向下的，它两个劲儿是不一样的。两个手型手势虽然都是前后的对拉，但是它们俩的本质就不一样，知道吧？突然掉。好，来，老师们再把刚才你们那个下面问的问题再问一下。我的这个直播间刚才突然没了，直播间刚才突然没了。Hello Hello 啊今天很多人应该都不，今天很多同学应该不明白高探马和懒扎衣。我明白了，就是你们在考虑这个懒扎衣的推掌对拉和高探马的推掌对拉有什么不一样，对不对？那推掌不一，它两者之间的用法和进路都是不同的，因为懒扎衣就是它是以侧，你看想象一下，高探马的前侧动作是不是从这儿以后甩腿转身，对吧？它走的是一个螺旋向内的一个劲儿。那么懒扎衣是走啥？懒扎衣是走一个螺旋向外坐沉的劲儿。一个是以你的身体中线为进攻的方向，一个是以你的身体侧线进攻的方向。所以这个过程里面，你打出去以后，真合住对方了，懒扎一沉一坠，然后啪一按掌，人直接都从身后倒下去了。那正面的高探马呢，它主要是找的一个这种螺旋扫腿，类似于一种勾挂的动作，挂住腿以后，人直接都被勾起来了，顺势往他身下去一按，然后人就顺势倒地了。从中国教的这个方向呢，大家肯定是很明白，很明白。但是从太极拳当中的话，如果老师没有学过摔跤，那么对于这个动作都不太理解了，有点像，这个动作有点像中国教里面的挂，就是高探马扫腿转身推掌的这个动作，像中国教里的挂，挂衣服的挂。然后另一个呢，这个懒扎衣呢，它比较像太极拳里面的裂劲儿，但是咱们太极拳当中，懒扎衣很少有老师去讲懒扎衣当中的裂劲儿，一般都是讲野马分鬃。为什么？因为野马分鬃的裂劲儿更明显，而且是从中线进攻，对不对？
并且大家应该都知道懒扎伊的这个小故事，对不对？说是有一天晚上陈王庭在家里睡觉，突然有2个小毛贼进屋里边，说要偷东西，然后以前穿袍子嘛，那袍子往身上一扎，然后一个手掌棒就把小毛贼推出去了，从窗户上推下去了。所以说它是有一个这样的由来，就是懒洋洋的，刚睡起来把衣服一扎，嘣，手一发力把人推出去了。但是实际上呢，懒扎衣的这个动作尽力是以向前向下沉的一个动作。那过程里面呢，它在实用性最强的一个方向当中呢，还是以身体的侧线把人合到你的手臂和大腿内侧以后，然后进行肩肘手依次发力下沉的一个动作，将对方压着卡住对方，把他给仰过去，所以是这个意思。那么高探马呢，就更倾向于旋转的时候挂对方的腿，每次学动作还能做，2、3次课再练着就乱了方向，新二感到难，学新一比老一。对，新架二路就给大家说嘛，新架二路就非常像是，就是大家可以看到啊，就是新架二路有很多类似于少林拳的动作，那么新架二路呢，最早的原名也叫炮锤嘛，炮锤，所以说新架二路更像是一个全新的套路，然后一个全新的武术，和太极拳的那个出入和关系里面就很大。所以说，大家在练习新架的时候，尽量不要慌，如果没有看明白的话，就多看看回放，然后把我每一节课教的内容呢，多去看2遍，然后实在不会了，咱们这个里面有一个报名的粉丝群，然后可以进到群里面，你艾特我嘛，然后你给我录视频，然后录背向的或者是正面的，给我录个视频发过来，我给你看看你的动作有没有什么问题。咱们这个报我的课的话，这个服务方面是比较全面的，所以说大家可以去在群里面问问我，我也不嫌你烦，对不对？所以说，不管别的老师是怎么做这个课后服务的，那么我肯定是给大家做到位的。大家可以去打听，我每一个课程，凡是网络上报了我的课，那么课后服务都服务的特别到位，都很到位。所以这个的话，大家可以看一下，可以没事的发视频让我看一看。你不让我看，我哪知道你练的什么样子？哪知道你错了哪点？然后发的这个问题的话，我也不能结合咱们的动作去讲。对，多发视频给我，好吧？还有什么问题，老师们？怎么进粉丝群？这个的话，几年盛行，老师，你得买这个课，买这个新加入的课，因为现在老师们不是看了这个课都是在看直播，对不对？那么这个的话是一个咱们盛世太极平台的一个收费的课程，是报了名之后才可以进行这个粉丝群，知道吧？课我已经买，就是来艾特一下群里的管理员，让我艾特一下，张艾特一下，然后他给你拉群里就行，然后进群里面没事发问题，咱们互相交流一下，好吧？互相交流一下，因为我每天练完拳以后也会看看手机，看看大家练的东西，看看大家练的这个内容，好吧？然后去对比我在教学的时候和大家练的区别有多大，这样才能一方面大家的拳法提升，一方面我的授课能力也提升，所以说相互之间相互学习嘛。大家一定要记得，没事多问我，我不烦问，没有老师嫌弃爱问问题的学生，只有老师讨厌不爱吭声的学生，问你啥你也不吭声。王东华老师，这个好像是不行，这个的话，这会员不能进，因为会员是所有课程的老师，你只能看回放，你没有办法去享受老师的课后服务。这个是报名了可以享受服务，知道吧？会员的话，就是你所有的老师的课都能看，但是那个老师你只能看的是回放和直播。课上的话，你问问题，老师可以及时给你回答，但是课下的话没有办法弄，知道吧？
啊，前期买的课还不知道有客户服务。没有把你拉到群里吗？没有把你拉到群里吗？就是哪个老师呀，知道了我的手机号、微信号以后，结果打过来了。我在上课，给我打电话了，别打电话啊，老师们，先别打电话，等我下课了，你们再打电话，好吧？啊，好吧，就是咱们有一个很完善的客户服务的，找那个咱们群里的这个，就是前面的这个盛世太极小张，还有这个盛世太极学拳助手，就这两个老师，你直接在群里面问他们，或者是直接在这儿艾特他们，就让他们给你拉到群里就 OK 了，知道吧？嗯，好的，没有问题。那到时候来嘛，咱来群里问嘛。我以为老师们都知道呢。咱们这个群里面拉到群里边，我有客户服务，知道吧？有客户服务，进群里问。然后老师们如果加我好友的话，加不上，那知道我给大家去说一个不好的事，就是我的微信群可能已经微信那个人可能已经加满了，加有1000个了，所以就加不了人了。那等我什么时候删好友的时候，就是经常不说话还占着微信名额的人，我给他删掉就可以，然后大家再加就行。好，那么老师们还有什么问题吗？没有问题的话，还有最后3分钟。VIP 可以吗？王英庚老师，是我的微信号。那王英庚老师 VIP 好像是不可以，因为这个只有报名课程的老师才可以，啊，只有报名课程的老师才可以，才能享受客户服务。你 VIP 的话，你买的是所有老师，VIP 的话买的所有老师的回放和直播，没有办法去享受客户服务的，只有这个报名了以后才可以享受客户服务的。那么还有的是，给自己打个广告嘛。如果有老师喜欢我的讲课方式，喜欢我的讲课的这个内容，以及我的这个售后服务，那么点播关注，然后关注咱们的盛世太极，关注我这个新进的年轻老师，然后同时呢，把这个课程该买的买一下，好吧，给我创一下收。好，那老师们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了。然后课下的时候有什么不懂的疑问啊，或者不明白的套路动作、方向问题、动作问题、发力问题，包括一些你想知道的玄学问题，你问问我，我都能给你去解答一下。因为看的书比较多，所以说比较杂。来吧，老师们再见，辛苦了。没有，我的每一节课的课后服务都没有期限，就是你只要是针对着这个套路去问就可以。你要是打着新架2路的课，你问老架1路跟56式，那我就不乐意了，是吧？你可以问咱们这个课里边的这个练拳令，售后服务基本上是永久的，一般对，一般都是永久的，只要我这个群在我微信里边一直有不解散，那应该就是永久的。你现在就算是没有人报我的课，偶尔也会有学生问我问题，我也会回答，我又不是那种不讲理的人，对不对？好，老师们再见，拜拜。